欢迎收看不止游戏第84期，我是乔伊。在古墓丽影暗影中，娜拉在墨西哥探寻完玛雅文明后，便前往秘鲁来到印加帝国的遗迹探寻。而在文明6风云变幻 DLC 中也添加了印加帝国，连我们玩的祖玛这种小游戏也有设计。之前2期给大家讲到美洲文明3部曲中的玛雅和阿兹特克相关的游戏及历史背景，这期我们来给大家讲述最后一个印加帝国。如果你没有看过前2期节目，我建议你先看一看，将会有更好的理解和帮助。印加帝国是15世纪到16世纪的古老帝国，相比之前给大家讲的玛雅和阿兹特克，这2个文明位于中美洲，而印加帝国则在南美洲，由主体民族印加人组成的帝国。早期印加人的祖先生活在秘鲁的高原地区，之后他们迁徙到了库斯科，在1197年成立了库斯科王国。明朝万历年间，中国就绘制了一幅困于万国全图的世界地图，那幅地图上便标注了远在南美的库斯科王国为库斯科国。直到1438年，这个小国家上台了一位新领袖，便是文明6风云变幻 DLC 中新添加的印加帝国君主帕查库特克。他利用库斯科为起点建立首都，并延展建立成印加帝国，开始了连年的征战和疆土扩张。从1438年到1533年，他通过同化战术，先派间谍去打探情况，大加赞赏他们的领导人，送奢侈品，忽悠他们加入印加帝国，然后通过文化侵蚀、通婚等拉拢很多小城邦加入了印加，剩下不合作的就武力征服，就这样开始了初步的扩张。在建国后2年，也就是1440年左右，帕查库特克开始打造被誉为世界新7大奇迹之一的马丘比丘。苍鹰翱翔，高塔环绕，直入云霄，威风堂堂。眼中城墙，斑驳残破，已成过往。所猎之物，无处可躲，尸骨埋葬。虽然1440年就修好了，马丘比丘高耸在海拔2350米的山脊上，由于其独特险峻的地理位置，直到1911年，一名叫海勒姆·宾厄姆3世的美国历史学家被当地人带到了马丘比丘，才让这一失落的印加奇观被外面的世界所熟知。不过有意思的是，这名美国历史学家在发现马丘比丘之后，忽悠当地人说我借点东西回去研究研究，搞好了就给你们还回来。于是他拿走了4000多件文物溜了，然后就没有然后了。直到100年后，秘鲁政府都在和耶鲁大学打官司，搞得奥巴马挺难堪的，最后在2012年挨着一批批给还了回去。马丘比丘不算是一个印加的普通城市，它的作用主要是印加贵族用来养生祭祀的场所，巅峰时期不超过750人，通常都是用于维护的人员，说白了就是贵族们的度假胜地。当然山高路远，有时候贵族们也嫌山路难走，不经常来，导致马丘比丘居住的人并不多，与外界来往的人很少，成为了一个世外桃源之地。帕查库特克驾崩之后，他的儿子继续指挥扩张，通过连年的征战，将帝国的领土推向了鼎盛。由于帝国建立在多山之地，为了让各地的交通顺畅，印加开始了基建工程，打造了出名的印加路网，这是当时南美洲最先进、覆盖最广的运输系统。无论在高山、河流还是平原，他们都修建了道路。同时每隔1天的行军距离中，还弄了像中国古代交通系统中驿站性质的服务站，可以为军队进行补给。在信息传达方面，他们专门设立了海螺信使，使得敌情、战况、情报凭借海螺信使、服务站和广泛的道路来达到当时高效的通信系统。印加路网的建立让整个帝国不再闭关锁国，在游戏中，这使得他们在文明6可以通过路网将单位直接越过山峦。而农业，印加作为多山之国，他们有发达的灌溉系统，最为擅长梯田的耕种，这一特点可以从文明6中见到，也能从古墓丽影暗影中得以体现。但对于畜牧业来说，他们唯一的家畜就是羊驼，而黄金则是印加帝国的象征。他们把黄金称为太阳的汗水，从各地征战收刮而来，成为他们权势的象征，以至于印加人几乎掌握了熔炼黄金的所有工艺，打造饰品、服饰等，把黄金运用的极为娴熟。印加帝国也被后人称之为黄金之国。15世纪，西班牙人带着黄金梦来了，在殴打了玛雅和阿兹特克后，西班牙人得知南方还有一个神秘的黄金国度。印加帝国前期因为征战和同化，受到了很多小城邦和部族，帝国由多民族、语言和文化组成，以至于许多子民并非完全忠诚于帝国。西班牙也趁机策反了一些小部族。当西班牙人来到南美洲后，印加帝国成也印加路网，败也印加路网。西班牙人不再像打玛雅和阿兹特克那样
还要在丛林中披荆斩棘，到处找他们，而是只需要顺着印加路网就可以快速剿灭那些印加城市。再加上策反的部族当带路党，西班牙人很快就推进到了全国。更加不幸的是，还爆发了天花，也顺着路网蔓延到了整个帝国。刚才说了，印加唯一的家畜是羊驼。很有意思的一点在于，印加人没有见过马，他们对于这种没见过的动物很畏惧。所以当时人数较少的西班牙骑兵到来时，印加人的反应是：这是啥？那些一身金属人又骑了个啥玩意儿？怎么跑那么快？以至于印加士兵见到西班牙骑兵就下来丢掉武器逃命。有时候仅数十骑兵就能追杀上千印加人。同时，印加人对金属的冶炼就是黄金玩多了，仅发展到达到一些工艺品。金属盔甲是没有搞出来的，不然也不会穿得跟个华丽的土著人一样。所以在与西班牙交战中，武器防具也非常劣势。西班牙入侵，天花的到来，印加帝国当时如何应对的呢？两个继承人正在为了争夺皇位而内战。就这样，西班牙轻易地击垮了这个黄金之国，国王被抓了。西班牙人还骗那些印加人拿黄金来换你们的国王，皇军骗到手了，然后就处决了国王。就这样，短短100年间，这个帝国就此崩塌。然而，相比玛雅和阿兹特克被西班牙打了后一蹶不振，印加人还闹腾了几下，竟然在1537年起兵夺回了首都，建立了新印加帝国，并且在此坚守了36年。当然，最后还是被西班牙给暗灭了。也就是1572年，印加人彻底臣服于西班牙人之下，再也没有黄金帝国的荣光了。在古墓丽影暗影中，着重展现了一个神秘的城市帕伊提提。传说当时因为内战、天花和西班牙人的入侵，在帝国覆灭之际，印加人把剩下的黄金藏到了一个神秘的丛林城市帕伊提提。整个城市用幸存下来的黄金珠宝打造，在阳光下熠熠生辉。留下的人们切断了路网，从此在里面过着与世隔绝的生活。几百年间，无数的考古学家和探险队试图寻找这一失落之城。2001年，意大利考古学家再次提及帕伊提提。07年，秘鲁发现了巨大的石墙，虽然都没有找到真迹，哪怕现代卫星测绘技术很先进了，但依然这个星球上还有很多地方人类从未涉足。至于这个帕伊提提是不是传说，我们不得而知。不过希望有一天，我们一觉醒来，躺在床上翻出手机，看到当日的新闻头条，热搜是人们发现了帕伊提提，甚至还有原住民的留存，那将是轰动世界的新闻，以全人类宝贵的财富。感谢收看本期的不止游戏，喜欢的观众朋友们可以点击关注。我是乔伊，我们下期再见。